兄弟们，芭比克了，芭比克了，兄弟们，我的妈妈怎么这么……小伙伴不牛逼了，不牛逼了，芭比克了，兄弟们，现在芭比克了，以后都不牛逼了。今天是我追梦的第35天，可能这一次是我最后一期视频了。感谢这些天的开心与快乐，我永记弥新。我可能真的要放弃了。小伙伴们真的世态难为啊，我也不想呀，可是我妈妈不让我拍视频了，再一次证实，再一次警告，可能就要赶我离家出走了。小伙伴们，这些都是我卡界天王的梦想，谁能担此重任继承我这些卡界的梦想撕掉，不然的话他把我的右手也真实。好痛啊，我现在左手已经 BBQ 了，兄弟们，还有我的房间全都要把它撕掉，不然的话今天我妈妈下班回来她绝对不会放过我，说的。小伙伴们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要不要把这些撕掉？女生们，我真的不明白啊，我是不是我妈亲生的？为什么对我们这么刻薄呢？小伙伴们，你们的妈妈对你，我真的很想知道，是不是所有的妈妈都这个样子的？做一件事情就反对，都这么多天了，也对抗过，也反抗过这么多天，但是无尽无补啊，她依然是那个样子，依然一点改变都没有。小伙伴们，我该怎么办呀？不然的话，我妈妈回来说直接把这全都给扔掉，全部通通给扔掉。她不会明白这些是什么的。她说这些只是废纸，只是1岁到5岁啊小孩玩的，都没有6岁的小孩玩这个东西。你还玩这个？你几十岁了还玩这个？真的说了，我真的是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小伙伴们，我的梦，我的梦谁能懂我呀？今天是我追梦的第35天，小伙伴们，我可能真的要放弃了。说这句话真的很残酷，我也不想，心在滴血，真的在滴血，心里非常难过。可是我又能改变什么？我的梦想到底是什么呀？我自己现在都很迷糊，我还不知道怎么去面对我妈妈所做的一切的一切。她稍微理解我一下，我也会再坚持，但是我真的已经心真的好累好累了，坚持不下去。小伙伴们，知道这是谁吗？知不知道这是谁？这是我的偶像啊，这是勇士。可惜我没办法做到他一样。小伙伴们，真的要说声再见拜拜了。小伙伴，今天是我追梦的第35天了，真的要说声再见了。小伙伴，本来这里面是满满的卡，全部被我妈有的扔河里了，有的扔马桶了，有的就被他全都给扔掉了，就这么一点点了。小伙伴们真的好难过，好难过，好伤心。兄弟们，芭比哭了，芭比哭了，不得了了。兄弟们，我的妈妈已经把我所有的卡扔河里面了，她有的就扔这个马桶了。兄弟们，把我这些卡都扔马桶了，你们看，都是一些好卡全给扔马桶了。兄弟们，我妈妈怎么这么残忍吗？你们说，我去。兄弟们看呀，这是谁做的呀？这到底谁能干出这种事情来？一定是我的妈妈吗？我的妈妈太残忍了，也太残忍了吧。但是真的是不给我一点希望，不给我一点希望。我的梦想真的是真的要气死我了。兄弟们，把我所有的卡，把我这么多的卡， USR 的卡，兄弟们残忍，我去，退家，我去，这什么？有没有十啊？还好上面还有套，好像没有十，还好还有玩具的就有机会，但是里面应该湿了吧。兄弟们，里面有水呀、啊！兄弟们，里面不知道有没有湿，我赶紧去看一下。小伙伴们，我真的要离开了，我放弃了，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期视频了。真的好难过。兄弟们，我的手现在还在休养，现在都不怎么能动。我妈把我这个 UR 也给撕了，小伙伴们，这可能是我最后一期拆卡视频了，大家把它认真给看完吧，给点个赞吧，家人们。小伙伴们，我希望大家不能半途而废，一定要加油啊！走着我的梦想，在我的梦想后面一定要努力，兄弟们，我真的挺不住了，我真的是挺不住了，我没有办法，兄弟们，我已经心不仅伤痕累累，身体上也伤痕累累，更多的是灵魂上也受到了挫折，现在我都感觉自己很抑郁了，有时候真的无法想象。这是我最后一期给大家拆卡了，咱们可怜的 UR 呀，小伙伴们，为什么在妈妈的眼里，我们的卡片是这么不值一提，我们的梦想就是感觉他们是永远感觉我们在开玩笑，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我们拆一包传奇的，兄弟们，我的手好痛，真的好痛，我现在不能用这个左手了，左手还在好痛，刚涂的上了药，我现在就拿个剪刀啊，用剪刀，这次啊用剪刀剪，好痛，真的好痛，为了拍完这期视频，为了最后给大家拆卡，真的我真的豁出去了，兄弟们。大家尽量啊，速度有点慢，速度有点慢，小伙伴们，因为手现在还在很，手还没有完全的恢复，小伙伴们，一旦 SR 卡，好痛好痛啊！小伙伴们，可能这期视频拍不下去了，手真的好痛啊！我们扶着点，把手尽量不要抬起来吧。好痛好，真的好难受啊！这是火影的小伙伴们，
看看火影能不能出什么好话。阿卡 S， 这手真的好痛啊，感觉坚持不住了，小伙伴们，我们再来拆一波传奇吧。手好痛啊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现在手都不能动了，小伙伴们。可能这是我追梦的第35天，小伙伴们。第35天，大家也知道我叫什么名字。我35期的视频，大家都看完了没有？都看完了没有？这是梦想的男孩，被我妈妈破坏我的梦想。可以加的，这张好还可以哦。这张好我没有。我们再拆包奇迹吧。再拆包奇迹。手真的啊，好痛，抬不起来。两张 SR 就不用看了。再拆一包豪华。什么 SSR？ 我以为是 SP 呢。我这张可以啊，这张。我这张很稀有的，这张小萌啊，兄弟们，这期视频咱们到这里结束了，再拆包经典吧。手真的不方便好痛啊，我的天哪！这期视频小伙伴到这里结束了，不知道下一期能不能再拍了，小伙伴们，希望大家给我一点意见，我到底是坚持还是放弃，我到底怎么样跟我妈妈才能疏通，让我玩卡拍视频呢？拜拜。